肺癌放疗后咳嗽带血正常吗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马红斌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肿瘤放疗科主任医师。肺癌患者如果咳嗽带血是他一个早期症状，不能说正常情况，是属于这个病的一个早期表现。很多病人是以痰中带血才来就诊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一般处于早期，但也有个别病人可能到了中期甚至到晚期才出现，因为根据这个肿瘤生长的部位不同，如果这个肿瘤贴近于气管，那么早期的肿瘤破溃就会在痰中带血；如果肿瘤呢跟气管呢比较远的话，它也不存在咳血的问题。它是肺癌引起的一种症状，根据这个肿瘤的部位，那还要根据它咳血的状态，你咳多少量血，你少量的血，那么不论手术，不论是放疗、化疗是都可以做的。如果大量的血，那你还要看病人的身体状况，他是否能接受这些治疗。所以每一个病人都有每个人的个体化来决定，就是说我们要根据病人的详细的检查来判断病人的分析等等，来决定我们的治疗手段。